为什么跟陈冠希的 Clark 的死亡之吻沾上边就会倒闭呢？我是老 High B, The Old High Beast。今天要介绍的是三方联名的 Clark、Sakai 还有 Nike 的 LD Waffle。老 Happy 的频道呢，专门介绍球鞋的开箱、发售资讯，还有我们的在售价格的评估。还没有看过我频道的朋友，喜欢这类影片的话，帮帮忙按个赞、分享、分传给世界各地的朋友看吧。感觉好久没拍片了，前一阵子生病，所以有一阵子没有拍新片了。那其实收到这双鞋了，我还蛮开心的。这双是今年的 Sakai 的第二波的三方联名，这次是跟陈冠希主理的 Clark 联名的这双。类似死亡之吻风格的 Sakai LD Waffle 也是俗称的 Sakai 1.0， 非常特别的一个现象。这么漂亮、这么经典的鞋款，可是为什么遇到陈冠希的 Clark 的死亡之吻配色，反而就会倒闭呢？这双鞋跟原主的 Air Max One 死亡之吻到底什么不一样呢？让老 High B 来为大家深入竞拍看看吧。对陈冠希的 Clark 的死亡之吻 Air Max One 熟悉的话，就会发现这双 Sakai 和 Clark 的联名的 LD Waffle 跟那双鞋的颜色是一模一样的，主要呢是一个陶土色的大地色，配上橘色和红色和绿色呈现的一双鞋。那在前面的 Mud Guard 这一部分的是陶土色的麂皮，配上上面鞋面的表层是不像是死亡之吻 Air Max One 这么透明，可是是用塑胶尼龙布的半透明材质，勾勾方面承袭了 Sakai 的双勾设计，在外勾勾是用橘色的蛇皮材质，而在下面的酒红色勾勾呢，则是用 3M 材质，用灯照的时候还会反光的。那在鞋子的中底方面呢，总共有 LD Waffle 的那两层，在上层呢是用死亡之吻的橘色，在下面是用死亡之吻的红色。大底方面呢，则是用到之前没有用过的是橡胶色的 gum。 那想必这双鞋也是要向死亡之吻那双致敬，所以它的鞋面呢，刚刚提到就是用像透明材质的。可是所幸的不是喜欢完全透明的朋友们这次有福了，因为这次呢是用像半透明的尼龙材质，所以反而比较不透光一点。如果我把手指头伸进去的话，就会看到隐隐约约可以看到我手指头，可是并不是像上次是全透明的。那延伸在鞋带上面呢，就是用Sakai一贯的双鞋带设计，这次采用的是淡色的陶土和橘色的鞋带，下面的鞋舌呢则是酒红色，穿鞋孔的这一圈呢也是用陶土衬的，旁边的这一圈衬的呢则是绿色的。LD Waffle 的招牌双鞋舌在外层这双是酒红色的，配上不修边的露出式海绵鞋舌，上面呢是绿色 Nike 标签，配上橘色勾的 Nike 商标。在内鞋舌呢，这次就是用联名的焦点了，是用有车边的橘色鞋舌，一样是用绿色标签，可是鞋上的则是 Nike 的黑色字样，配上 Sakai 还有 Clark 的 logo 融合在一起，非常特别。橘色的中底延伸到鞋跟的后面，那在鞋跟的部位主要也是大地色的麂皮，配上上面的这个鞋领的部位是橘色的，配上 Sakai 的字样还有 Clark 的小 logo。 鞋垫方面呢，则是刚刚那个大地色的陶土鞋垫，配上橘色的 Nike Sakai 字样和小的红色的 Clark logo。 那特别要提到这双呢，跟 Fragment 那双的三方联名不一样的是，我喜欢它的 logo， 尤其是 Clark 的 logo 是 Nike 和 Sakai 的字融合在一起的， Fragment 的内鞋舌呢基本上就只有闪电而已。既然原主的死亡之吻 Air Max One 和这双 Sakai 的 Clark 联名都有的话，就来比较一下这两双鞋。基本上这双 Sakai 的三方联名呢，是完完全全跟这双 Air Max One 致敬的。当然了，连最经典的这个透明鞋头的元素都存在呢，只是它的鞋面呢没有用这么透明而已。那老 Happy 本人的脚趾头没这么好看了，所以示范家里只有黑色和白色的，所以就示范这两个颜色的袜子穿在这上面什么样子吧。
在我们看完360度近拍还有上脚实穿的样貌之后，来谈谈这双鞋的尺寸。那这双 LD Waffle 呢，跟先前的一些 LD Waffle 穿起来的感觉都差不多的。那这双鞋因为它鞋面呢特别的薄，是用这种塑胶布的材质，反而让脚稍微有点空间一点，可是呢也不至于要买大或买小，买您正常的尺寸就好了。谈到在售价格了，一开始就讲到这双是一个快要倒闭的款了，以我在 Juice Store 抽到寄到美国之后，差不多都要快210美金了，在 StockX 这双不过也220美金而已，算是所有的 Sakai LD Waffle 目前在售价格最低的一双。可是我非常看好这双鞋的涨势，如果大家回顾去看 Sakai 所有的 LD Waffle 鞋款呢，在半年、一年甚至两年期间都是会往上涨的。那这双呢，可能是因为配色的关系，或是大家以为说鞋头会非常透明，所以不敢来碰。可是呢，大家刚刚看到脚上的感觉就会知道说，事实上它没有一代的 Air Max One 这么透明，它是这种半透明的网状塑胶布材质，所以穿起来呢是非常好看的。虽然颜色是非常奇特的，是死亡之吻的配色，可是我相信呢，在长久以后呢，这双鞋是会涨回来的。我本人是要留着收藏的，所以我一点都不着急。那各位朋友们，觉得在众多的 LD Waffle 里面，你们觉得哪一双的配色最好看呢？你们比较喜欢上个月的 Fragment 那双蓝色和灰色的 LD Waffle 呢，还是像这种颜色比较鲜明的陈冠希 Cloud 死亡之吻配色呢？在下面留个言告诉老嗨 B 吧。好，那谢谢今天大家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